12月3号嘛，代降节第一个主日，所以这时呢，咱用有别的心来迎接咱的耶稣婴仔来出世，所以每一个人用感谢的心来迎接那个耶稣出世所带来的愿望甲平安。感谢上帝赐阮所有的，所以这时咱来吟诗来练唱，来有悲心来开嘴大声阿乐上帝，阿们。
即个平安，今仔日是大港节的第一主日。兄弟姊妹平安，今仔日是大港节的第一主日，请咱备办心来礼拜，请奏乐。伫天顶，你以外我有啥物人？伫地上，你以外我嘛无所依赖。我的肉体啊，我的心神啊，会衰弱。毋过上帝永远是我的快乐甲产业。感谢主，咱来唱圣诗第80首。啊，对主耶稣目神，请起立。
咱只是同心来祈祷。主耶稣啊，感谢有了你的名，今仔日感谢你组织阮三角斗阵来祈祷，阮也求圣神来阮的心中阮尊你做王。主啊，感谢你，首先阮要来为世界即马有足侪战争来祈祷，求你帮助以色列甲巴勒斯坦即个战争也足侪无辜的人民受到伤害、受到死亡的威胁求你来支持即个战争互双方的心会使得到安静。主啊，阮知影要去原谅别人的过犯，实在是真困难求你互阮的心会使来为世界安尼的局势来祈祷。主啊，你的疼痛安慰是阮会使来帮助阮的创伤帮助阮的创伤。主啊，即个打击对即两个国家实在是真大，求你来害世界有通有和平帮助即个乌克兰甲俄罗斯的战争已经拍甲真久，这是真艰苦。求你正经来安慰即个两国的人民。主啊，你的疼会使入即个中间来做和平的头路、和平的工作。主啊，也要为阮台湾1月13日每年有总统的选举、甲立法委员的选举，求主来感动整个台湾，会使选出合你心意的总统甲立委。求你帮助阮，阮会使变成合你心意的一个国家立法规个整个社会拢会使尊崇你的名。主啊，阮也要来为阮公园教会兄弟姊妹身体欠安的来兄弟姊妹来祈祷。主啊，阮知影阮的肉体虽然软弱，阮的肉体虽然有病痛，但是主你要医治阮的病痛。主啊，阮的身体求你来耶和华拉法，你来医治阮的身体还手伫阮病痛的中间阮会得到医治，因为阮对你有信心。主啊，阮合适的医生甲阮无够也的信心，阮来仰望主，来仰望主。主啊，我要得到你的传领，阮也要得到你的安慰，因为你的安慰无像人的安慰，你的安慰才是正经的安慰。我们把所有的代志拢交托给主。最后，阮也要为圣诞节，阮教会有足侪活动足侪同工来献上因的心力甲因的奉献。求主来祝福每一个同工拢得到身体健康灵魂兴旺。求主甲阮弟弟圣神来感动阮每一个人，你来光来照阮，阮会使赦免辜负阮的人帮助阮每一天。因为你的疼，阮虽然做袂到的，阮拢来专心专意来侍奉你。感谢主，安尼祈祷不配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门。是咱来启用文第34篇，也是诗篇第146篇，要称赞上主。我一生要称赞上主。唔通我靠君王。因一个断气就归土。靠雅各的上帝帮助的人真有福气。伊创造天地海，嘛创造其
中的万咪。伊为着受枉屈的人伸冤。上主讨放受乖家的人。上主扶起受压制的人。上主保护出外人，伊扶持孤儿寡妇。上主会永远做王。要称赞上主。这是咱来读圣经。圣经记载伫传道书第12章第9节到12节。传道者毋但有智慧，阁继续对民众传授智目，因阁静静听，查考照出师编排真侪真言。传道者专心找激励人的话，正确记录真理的话。智慧的人的话，亲像刺棍；编辑者的话，亲像顶落落的钉仔。若是对同一个牧师来的，我的囝也有一项，你着受劝戒。注册济无恭敬，册读济身躯会野生。这是咱请圣歌队来学录。
讲道，本堂黄牧师今仔日要讲的讲题是超越虚空，敬畏上帝。姊妹平安。今日咱要继续来讲到迄个传道书的系列讲道。今日呢，咱是最后一遍的讲道。并无都从传道书内面这所有的主题细节拢完全讲，不过大部分拢差不多会当甲咱分享传道書內面所講真侪事件、空虛的空虛。今日要做一個結束。超越空虛就是一條路敬畏上帝。咱三甲來祈禱，主要所祈禱，感謝你，互阮成做你的百姓，阮會當對你的手術的智慧中間，有一個永遠的一個意識。主啊，會知阮佇世上，毋是說會當流亂追求，因為一切攏歸佇空。但是上帝啊，感謝你，互阮有明白阮的永遠的主，阮心中有一個真心對永遠的渴慕。來對你來得到滿足，因為你是永遠的主，創造我要得到永遠的活命，安尼我會當超越，即係日光之下短暫的人生，以及空虛的人生，我會當進入到上帝有我陪伴永遠的福樂，而也甲永遠的主相結連。我求上帝透過傳道書，互我有這種永遠的智慧，祈禱靠主耶穌基督聖名祈禱，阿們。傳道書講空虛的空虛，所以咱必須要對這個空虛有一個了解。什麼是空虛？那對佛教來講，一切咱所看會到的、摸會到的、咱所經驗得到的，這一切攏總是一個幻覺。那是有，其實是無安尼。但是聖經內面講的空虛並唔是安尼，這是實際存在的物件，正如噴霧。這是實在存在的物件，你當看會到、摸會到。不過噴霧日光出來時陣，伊就消失。正如風，你會當感受伊的涼爽，你會當冬天的時陣感覺這個冷風的寒冷。但是呢，這個風你掠袂到，你無法度去掌握伊。然後空虛是啥？空虛是啥物？空虛咱是講我一項，你有擁有伊，伊嘛真有路用，但是呢，伊無法度有固定性的一個利益。甚至咧，在某種情境中間，伊就失去伊的利益。對着這個健康的人，財富對伊的幫助無真大。對着伊佇曠野的所在，打掃、喙焦的時陣，金銀財寶對伊來講無什麼大利益。所以呢，錢有也毋是你會當來掌握，因為親像風，親像噴霧，你掌握伊，然後有時佇真大變化環境中間，你就失去伊。所以，攏是講到這個物件短暫存在，但是無法度掌握；短暫存在，然後就消失；短暫存在，然後伊會失去伊永久性的真大利益。聖經內面講，每一項代志攏有定定的時機，所以親像咱人生共款，死有時，所以咱每一個時刻咱出世，所以咱有咱的生日。但是嘛是死有時。某一個時刻，毋知什麼時間，上帝所定定的時間，咱就結束咱的生命，可能毋是佇你療傷中間。過去有2-3禮拜前，我有熟悉的人，攏是佇真短期間，一個工發生，就離開咱的世間。這個中間生甲死，這個中間就是咱的人生。這個人生可能70年、80年，嘛有可能更較短，嘛有可能更較長。整個這生涯中間，咱會遭有各種的事，這就是這第3章迄個所在講的，生甲死以外，在咱人生中間經過真濟事，有戰爭甲和平，有破病甲醫治，有2個3廳結婚歡喜自入，嘛有怨恨來離散。在咱情感中間，咱有經過憂傷的事，嘛有經過快樂的事。在咱的得到中間，有時咱有好時機，然後咱有賺真濟大錢，嘛有可能生理失敗，來失去咱所得到這錢運。每一項事件，每一個活動，攏是包含在咱人生的一部分。
有时咱那计划，咱会当掌握，照咱所希望的方式来进行。但是，搁较侪情形，咱无法度决定这个时机，也无法度掌握这个时机的变化甲时间。咱毋知影当时战争会发生，拢同是可能一个事件，然后就爆发战争。就像第一次世界大战，因为一个刺杀、暗杀的代志发生，所以发生战争。你嘛毋知影这个战争要维持偌久？有时阵你会当好的时机赚到真大钱、真侪钱，但有可能你做一寡判断，时机拄无真好，然后你损失足侪遮的资源。就是现在伫中国，因为经济发展无真好势，如果你若是真不幸去买到一间的烂尾楼，用真侪钱，时机无好，所以有可能互你3代的人掏空所有3代的人的钱，然后去买到烂尾楼，什么拢无得到。这个传道书讲到，上帝互这一切事，照伊的时，真做美好。伫咱判断内面，有一定是好甲歹的时机啊。但是圣经内面讲，咱所有的好甲歹的时机，伫上帝伊的定调中间，有可能是真做美好。和平真好，但是战争有时嘛好，因为经过战争，美国才会努力得到头棒。健康真好，但是破病有时嘛真好，因为破病会互咱重新来思考咱的人生，来调整咱的人生的价值观念。生活需要智慧甲财物，但是智慧甲财物有时无法度去了解代志所有的全部。有时咱自以为是，掠做家己的聪明，所做的决定有可能是错误一个决定，因为咱无法度有全知的这能力。咱希望会当掌握时机。咱希望会当有得到真好的这资源，但是得到资源了，有可能带来更较大的忧愁、挂虑，毋知影要怎处理遐济钱。而且这财富可能无法度满足咱所有的需要，一生所得到这财物，嘛可能归伫空。咱希望咱会当建立咱家己的公平正义，但是世界毋是照这公平正义来你所想的来运作。以色列照着上帝应允，转到巴勒斯坦建立国家，但是周围的国家就现在哈马斯，伊讲我要将以色列将完全消灭，安尼可以当维持阮的正义。以色列有伊的正义，哈马斯有伊的正义，而且拢以照伊所定的方式执行伊的正义战争。所以，苦难迫害意外，嘛临到义人的身上。所以，咱有限的智慧甲知识，无法度对人生每一项事件做一个真正确的判断，也无法度去掌握伊的时机。只有上帝会当看全局。对着人来讲，咱所经验的，伫这世间日光的下面，空虚。因为你无法度掌握，无法度掠风。你无法度拥有伊，你也无法度控制伊什么得到甲损失。你也无法度，互你的智慧甲财物，诚做真好一个判断，诚做利益。而且所拄到的，其实智慧人甲愚昧的人，伊结局拢是同款，人生非常的空虚。所以，当咱来看传道的时阵，传道书的时阵，咱可能心中会产生一种的疑问。如果日光的下面，这个短暂的人生，一切最后所做拢是归伫空，亲像喷雾，亲像烈风，空虚，安尼咱感到积极经营咱的人生。如果照圣经内面所讲，上帝造万物，照伊的时诚做美好。既然安尼，咱会当搁做啥物？所以，是毋是伫这个情形内面，既然上帝拢完成啊，我们袖手旁观啊，伫这个所在无看卖啊，上帝看你要成就什么代志？照你的时有战争，照你的时有和平啊，我敢袂当解决，因为你拢决定好势啊，所以我就听候上帝去做，袖手旁观。传道书第9章讲，你着欢喜去食你的饭，快乐啉你的酒，穿水衫，
抹头壳抹油，安尼西装打扮得较好诶。好好过你家庭诶生活，但是最后有一句，上界重要诶就是你诶手应该做诶代志，就尽力去做，不是袖手旁观。应该做你诶代志，尽你诶职务，伫这空虚日光诶下面诶空虚中间，尽你应该做诶。既然你无法度判断，你无法度掌握，但是伫这个时刻中间，做你应该做诶事。所以上帝若是伊诶美好，互咱病痛得到医治。有的可能讲，安尼我就相信上帝，所以我伫说来，上帝啊，照你诶事，我得了医治，啥物拢免做，也免去医生馆，咁样呢？无嘛。所以上帝所定着美好诶事，就是要互你得到医治诶时阵，但是要有医生参与伫这个所在。发明真好，这药啊，这仪器，医生尽伊诶力来做。先生啊，你要拜托真来救我这个亲人，会啦，我会尽我会开力。所以伊袂讲绝对会好。我一个医生讲，你药食了绝对会好，开这个刀完全恢复，大部分拢是安尼无毋对。但是伊讲我尽我会开力，特别拄着较困难病痛，还是较严重诶病痛时，我尽量咧开力。就是安尼，然后等于伊开来的时阵，上帝，这个医治成做美好的事来成就耶稣。所以上帝的美好的事有医生参与伫这中间。战争发生的时阵上帝啊，战争都发生啊，无法度。和平会来，我在等那些所在等，反正上帝你出手和平就临到，没有。就有真侪人必须要伫战争的中间，因赔命。已经参与伫战争，维持和平。有真侪人必须要参与伫和平的工作，然后上帝和平的时机，成做一个美好的时机。有时上帝互咱赚到大钱，上帝啊，钱源是你所想的，你若要互我有钱，你就互有钱啊。所以我伫这个所在听候安尼等，上帝啊，美好时机到，请你将钱送到我面前来，袂安尼嘛？所以你伫这个所在，你有参与伫投资，你就爱工作，然后上帝互你的工作、互你的投资，成做美好的事，赚真侪钱。这中间拢是有咱的参与，互上帝美好的事来完成。这中间就是你要尽力做你应该做的事。你若要去安尼判断先做的，因为你无法度去判断到底代志成啊无成。所以你免讲惊我结婚后摆离婚所以免结婚。这个囡仔若生了饲袂饱教育袂无好，你莫生较好啊，不婚不生安尼。像咱较早的时阵，环境比咱这么较歹，囡仔5个、6个、7个、8个一直生安尼，天生什么我们生了天养所以囡仔大拢真大汉，真巧真清楚真个代志。我有一个。较早教会有一个兄弟伫迄个银行工作，伊是负责迄个信用贷款的部门。这个人还足悲观的，伊业绩足歹，为什么足歹呢？逐项都惊，逐项都毋敢做。所以若来贷款的时阵，你做信用去做征信了，大家拢无通过，安尼，逐项都不予贷款，拢毋敢放款。所以呢，这上司气到要死我咧做，叫你接手咧，当然袂当做起来。我咧定下，中我上带好司机，上带好的客户，上介安全的贷款。头家来讲啦，这个轮袂到你。所以放款中间，你就一定有一寡贷账产生啦。但是你别因为讲惊逐项代志惊贷款，所以代志拢毋敢做，拢毋敢放款。所以有真侪代志惊袂着顶有真侪时阵，咱无伫判断时机，咱毋知影即种代志做落了后会发生什么种代志，什么种结果。但是圣经内面即个所在讲的，伫迄个时机中间，尽力开力去做应该做，免想着即个判断即个未来。所以当时说第11章讲到，将你的美娘放伫水面，互伊流去，过一段时间就会得到。这个美娘中间有可能你的时间。可能你的财富，可能你也的经济，你也免去看迄个风势，因为看风势人袂去野种，
观察天时的人袂去收割。伊咧听候上界好的时机，大自然风调雨顺的时阵，安尼我来开野种。你毋知影，这个时机怎么看来好势好的时阵，压落去突然间一个暴风雨来临，这个所嘛不得卡啊。意思是讲，你莫什么代志拢莫做，拢袂当做。当然，咱想讲我咧看到随上帝旨意，上帝旨意若到的是上帝时间、上帝方式上帝结果，我拢知影是我较来做安尼。这个所在听候，圣经意思咩呢？圣经意思尽力伫迄个时机会当做的事，尽力去做。因为做万物的上帝，你无法度知影伊的作为、伊的时间，伊要怎样来成就美好的事。你无法度去了解骨头。伫互人的心脏安怎来成长，生命安怎来成长，你拢毋知影。意思就是讲，你也无法度去了解上帝伫万行事中间，伊安怎来运作，安怎来成就这个事。但是，重要是，你手中应该做的事，尽力去做。这礼拜中间拢非常无用啦，伫咱教会。当然，你若来到教会，就感觉好，非常的热烈。足侪安尼社区来到这个所在。有真侪咱兄弟姊妹参与到这个服侍，感觉安尼参与伫这些安尼，互咱感觉心情足好。但是中间安尼真落落。如果你来感觉去判断，上帝啊，我感觉安尼烦恼，因即群人来到这中间，看这老咧看就转去啊。然后因来遮食饭，福音餐桌食了，安尼我食一顿饱了后，就无过来啊。安尼敢有传福音的效果？这种敢是安尼做教会工作真好的方式，了真过了人工安尼，这是我心里的判断。如果若安尼时阵，你无法度来成就什么？但是咱做咱手中应该做的事，尽力去做。咱拜访里长啦，咱筹备遮真侪代志，然后足侪人共同参与，咱免去担心讲白费力气，咱免去判断这是毋是上帝旨意。咱已经办到第4期，这幸福小组。可能咱免去想讲，我办落去了后，我到底有偌济人信主？安尼我是毋是有达到迄个安尼所有服侍的一个成果？做一个判断前3期了，无啥物人偌济信主，咱毋免做啊！姊妹，野种，因为你毋知影当时你野种雨水流去的时阵，到底会成就什么？但是圣经里面讲到，上帝教伊的时，每一件代志真最美好。但是咱得爱伫这时期中间参与伫迄个内面，尽咱所做工。所以有人安尼解说，上帝的时，毋是咱听候迄个时。既然咱的人生、咱的生活，每一个时刻拢是时，互咱伫迄个时间真最美好的事。来，姊妹来。坐伫这个所在敬拜的时阵，你有感觉这是上帝予咱一个时机啊无？因为每一项代志发生，拢有个时间，可能2年、3年，可能1点钟、2点钟，拢照伊的时。所以咱坐伫这个所在，就是照伊的时。那么，互怎样上帝，互上帝伫这个时刻中间，真最美好呢？当然就是咱伫这个时刻中间，好好来敬拜，全部来敬拜咱的上帝。安尼，咱伫这个时阵。所做的事，上帝互伊真最美好。所以，上帝定定的时，就是上帝互你的时间。这个时间就是现在，活在当下时间。你若是好好参与伫上帝互你这个时间、这个时机伫这个所在，安尼尽力做咱心中的工作。敬拜，咱就全部来敬拜，专心向上帝敬拜。安尼。咱的敬拜这个时阵会真做上界美好的事，所以人生的真相就是安尼，时机有好有歹，无论好歹，上帝拢在工作；无论好歹，上帝嘛透过一寡人在工作。有时起做是一个工作，有时跳会嘛是一个工作，所以跳会为着要起做。咱免去猜测上帝的时机到底好啊歹，然后伫遐听候上帝的时机美好代志发生，然后啥物拢无做。保罗伊捌讲一句话讲，无论得时不得时，
意思是讲，无论是好的时机啊、歹的时机，拢是爱传福音啊。所以你若去看保罗4遍啊，即个传福音路程的时阵，你看每一个所在拢对着无好的时机啊，困毒啦。伊就讲我所拄着是有危险啦、尊险啦、啊盗贼的危险啦、啊受鞭拍的危险啦、啊有顶石头的危险啦、受杀害的危险啦。所有行程中间拢是无好的时机，但是就尽力传。尽力做伊所做的工作，所以咱今日去拍开圣经，看伊的故事，今日去看伊所做的工作，所成就这工作，拢是伫歹的时机来完成的。或者去了些传福音，啊，然后去用赶走，要来陷害，拢是伫歹时机成就美好的事。保罗甲西拉，伊用关于甲家内面，互鞭拍啊，手铐、骹铐，安尼铐条条安尼。这是上歹的时机来，保罗甲西拉伫遐敬拜上帝，互伫家甲真做好的时机，然后带领这个乐卒会当传给信主。保罗讲：我尽力栽种，保罗尽力伫迄所在灌压，伊拢尽伊的亏力做应该做事，但是上帝互因所做事，会当结真好的果子。所以上帝的教会成长，就透过保罗、阿波罗因所做尽力所做的事，成做上帝美好的事。时机嘛包含死的时机啊，甚至咱敢会当互死成做美好的时机，尽力互死成做美好。我伫所在主持真侪个别礼拜，有时嘛讲到一寡人伊个信心的见证。路易斯，就是写迄个牛津大学教授纳尼亚传奇一下哈，主上下文写作一册。伊伫感情买机的时阵，伊照常邀请伊的学生、伊的朋友来到伊的厝里，直接啉茶，然后讨论学术的问题，讨论这个课业。然后结束了后，伊就送伊去到门口，照过去所做。伊的朋友讲，伫伊的身上，我看袂到任何死亡阴影。伊的小弟讲，我毋捌看到一个人亲像安尼，遐尼准备好势，遮尼有信心，准备迎接死亡来临，去见伊的上帝。伊家己本身讲，如果咱若是渴望一个永远，知影咱伫地上不过是人客，不过是寄居的，安尼咱心中嘛。切切希望有一天咱离开这个所在了后，会当去到上帝遐。这个所在不过是咱暂时徛起的所在。路易斯家己讲，所以连死亡的时机，伊拢会当互死成做一个美好的事，参悟伫迄个中间。所以兄弟姊妹，介在咱生命中有态度。圣经内面讲，尽力做你应该做的事。伫上帝互你的时机，就是现在这个时机，有时间这个时机，尽力做你应该事，然后互你所做的事，会当成就上帝美好。当上帝成就美好的事是，成就美好的事的时阵，安尼也会当互你的人生成做更较美好。所以，上帝教示成做美好，毋是。安尼，互咱真消极、向后观看、袖手旁观，因为上帝互咱这个时机，现在会当参与伫美好的创造内面。咱免去了解，也是追求讲明白上帝啊，什么是上佳好时机？安尼我较活动、较叮当，等候神，就等候时机好的来临。毋是上佳好时机，就是现在。尽力所会当做去几人，因为你毋知影当时是好的时机，你要无到破坏。上帝也袂带你讲，这个时阵，这个时机，把握时机 ，right now，行动吧，好咧，没有，每一个时机拢是。每一个礼拜来准备讲道的时阵，嘛是共款啊。比如讲，等候上帝啊，尼这礼拜我敢着讲道，我多啊，逐礼拜排着你来讲吼。所以呢，我早时写讲章写到3点，尽力去做安尼。我过来本册安尼，不要。你嘛毋知讲了后，啥物人伫遐度过啊无？
但是听了，讲了讲安尼，大家听你不去呗？上帝啊，我看落去，我做一条拄久吼，我想有准备好，甲准备无好，拢共款啦。别安尼想啊，真力哦，做你应该做的代志啊，吼安尼。所以，无说恁做搞的，起啊3点，才30分钟啊，凊彩好，讲，我什么凊彩？我是当准备到3点半暝才要凊彩。我相信咱每一个拢是安尼，伫你要看嘅中间，拢是真大的开来去做安尼。上帝暗中来看，报偿这个代志，这是咱照圣经内面所讲的。既然圣经内面讲，性命活去，怎样伫老母的子宫成做形体，你毋知；创造万上帝的作为，你嘛毋知。既然毋知，既然咱无得判断，咱就照现在咱有的时间开力、尽力做咱应该做的事。所以有一个布维尔他就说：吼，咱人生是空虚无毋对，70年、80年是空虚，但是呢，这空虚的时间并不是互你会当无所事事的时间。70年你就好啊，活70年的时间；50年就好啊，活50年的时间。所以，如果你若是无所事事，注定你一定被否定啊，自我毁灭。所以无所事事。甚至你美化，你就美化讲，我就是要听候上帝上介好的时机。这种态度反倒会阻碍上帝，互你这个时刻借着你所要完成的工作。因为上帝互一切事诚做美好，但是伊的行动是透过你，你的行动伫上帝美好的事中间是必要的。所以当咱参悟伫上帝创造美好的事的时阵，安尼。上帝嘛，透过咱的参悟，互咱的人生诚做美好。最后，上帝享受互咱一种永远的意识。法律书第3章讲到，上帝互咱世间人真大的重担，搁伫迄个中间劳苦。但是上帝做完物，教义是诚做美好，这敢是一个冲突甲矛盾。就讲是美好的事，但是这美好嘛，可能是咱这种重担，一个劳苦。然后佫讲一句，佫将永远的这个观念下伫人的心。毋过上帝对头到尾所做，人袂当了解。上帝互咱真大的重担，但是一方面伊创造美好的事，咱无了解。上较重要的事，伊上。这个观念，永远的观念，放伫咱的心内。你讲的下面空虚的空虚，所有的事拢是空虚，所以这种空虚的观念，会当有时互咱感觉真无力感，互咱感觉真绝望。甚至呢，顶一篇讲到，死亡是咱一切空虚的一个总结，拢一个界线，一个标准伫咧所在。只有超过死亡。结束日光下面的生活，进入到死亡的时阵，安尼，这所有的事，才会让证明伊是毋是有一个价值。所以所有的代志，我都超过空虚无，我就超过死无，我都超过，拢是空虚。但是伫这中间的时阵，咱亲像活伫迄个空虚的压力甲限制下面，我都来逃过这个死亡。但是伫咱心中，放一样物件，永远的意识，永远的观念。这个永远的观念，互咱要追求一个永远的性命。咱对永远有一个渴望，所以对比这个永远甲短暂的日光的下面的生活，那就强烈的对比，短暂甲永恒。意思就是讲，当咱开始有一个永远的渴望的时阵，就是渴望会当超越这个日光下面空虚的性命的界限。有可能咱暂时感觉讲真快乐，咱就真无用，成就一寡代志，互咱感觉讲这有成就感，真快乐。但是我相信，伫暗时内心总是有这种的声音，咱就感觉讲这个空虚。你今日去食一顿饭，你人去过一个快乐的 party， 然后你就感觉讲空虚，去参加过场，愈参加愈野神，感觉愈来愈空虚，无度满足。伫咱心内有一种的空，
我都去提莫满足。有这种空，互咱想要去克服这个空虚的生活内面，另外一种更加深的满足。所以有一个诺东伊安尼讲，伊讲每一个空虚，每一个克服，拢是因为你有欠缺。这个欠缺，意思就是讲，每一个物件，伊是有存在，但是你即马无得到安尼。所以当咱活在这个空虚的世界内面，咱的心中暗时内面，咱感觉讲有一个永远是我还未得到的。我知影我伫现在这个日光的下面是空虚的，但是呢，我阁毋知要怎敲出这个永远到底伫倒位呢？我要追求这个永远，追寻永恒。日光的下面，咱欠缺永远，为什么？因为咱是属于永远。上帝是永远的上帝，创造咱的生命是要互咱永远活着。但是现在咱活伫短暂的人生中间，咱活伫无上帝的生活内面，咱感觉非常的空虚。永远是什么？永远不是讲咱离开世间了后去到迄个所在才开始永远。永远是现在开始啊，持续到对未来。所以永远是一个持续性的概念。啊，你们讲啊，永远就是永远啊，或无限大的永远啊，无限长久的就是永远啊，我们是。无限长久的未来是对你现在开始，这个时刻来延续。但是呢，如果咱也无这个永远的意识观念，如果你会感觉讲我是今生有酒今生有酒今朝醉，及时享乐，然后跟动物一样，就是然后加啊闲话。然后死，然后归于尘土，那就是我们的生活全部。那按理说，我们的咱的间隔性命得大家清楚动物迄个标准，迄个水准利益，不可清楚动物，就是死归于尘土。我相信咱无一人会满足这种情形。所以为什么咱希望追求永远？希望咱会当永远活着，因为咱是对永远来，永远的上帝来。而且，咱希望咱现在做事的代志会当追到永远，所以有就是咱个别礼拜时，有一天咱会去到上帝遐盖三见面啊，这样。所以它不是一个断绝，然后什么都忘记，好像喝了孟婆汤一样。咱希望咱现在所做会当进入到永远内面。伫个所在，咱咧记得咱的亲人，记得咱的所做，记得咱所成就的一切。所以，永远是对现在开始。圣经内面希伯来书讲到，就趁有所有的今仔日，现在活伫日光下面这个时间，咱就要尽力做咱的工作，咱的劳碌被归伫空空，咱的所过的过去，现在所过的过去，会走存到永远。咱来记得咱的上帝，咱会当伫迄个时刻想起咱过去人生所过这所有这些事。所以，伫现在，咱所做一切会当持续到伫未来，到伫永远，对这时阵开始，这是永远的概念。但是，你们唔知你有这种永远的概念啊无？过去我读迄个传道书的时阵，我这永远的概念就存在伫我心内。唔知我就感觉真早，我就意识到世界的空虚哦，所以呢，还未进入到社会啊，对人生感觉真空虚的感觉，因为这种空虚的感觉，我感觉讲，我人生都要追求更加重要的、更重要的永远的代志，所以我开始做牧师，追求上帝。永远会当决定咱的人生，永远的意识会当决定咱现在所要进行、所要做的代志。因为咱是永远的上帝所创造，为着永远来比作。做，互咱离开上帝的面，互咱离开迄永远的主，互咱离开爱电乐园，咱漂流伫这个世界，咱活伫这个世界内面。这个世界因为罪关系，成做一个空虚的世界，混乱。然后上帝互咱一种温顺。有人安尼讲，对永远的渴望。就是上帝放伫咱心内秘密的呼召。如果你若感觉讲，
为着将来，为着未来，因为咱有回应上帝对咱永远的一个呼召。咱希望这个永远的渴望，会当将咱引出来追求永远的上帝，倒转来到上帝的面前，恢复咱上帝创造咱永远的旨意。有真正有一个方式，想要来满足永远的渴望，所以靠着家己的方式来建立纪念碑。所以咱真要签名，我要市长起这座桥，我要市长建立这个这个纪念碑，安尼，遐安尼我会当留名，后代的人拢会当记得我。虚空。我老会建立金字塔。咱可能无啥知影金字塔的目的到底是啥物？去到遐尔大特殊的一个纪念品法老为伫空空，法老也将伊的尸体叫做木乃伊，希望会当永远活着。木乃伊即嘛作侪拢伫大英博物馆底下去参观。人所要建立迄个永远的一个工程，不过规伫空空，亲像风。人比着家己要建立一个永远的工程，也是无法度超越日光下面空气的结果。所以，传道书作者安尼讲，这个事拢已经互你听到啊。意思就是讲，人生伫日光下面，不过拢是空气。你的努力，你所追求的一切，拢是归伫空气，因为总结伫死亡中间的时阵，一切无法度带入到永远内面，拢是归伫空气。所以，如果你要了解这样事，你当拍拼做遐代志无遐紧，但是这所做的代志拢归伫空气，到伫后来你所会当做一件上界重要的事，敬畏上帝，遵守伊的诫命，这是人所会当尽的本分。意思是讲，人所会当尽的本分，如果你是追求空虚的世界、空虚的一切，不过到尾拢总失去伊个价值。所以你尽伫世间的本分，其实拢无达到伊应该有的成果。但是有一个本分，当你来警告伊的时阵，会到永远结连超越空虚，这就是甲敬畏上帝。这个主要所基督，上帝回应咱对永远的渴望，也对着主要所基督，会当满足咱对永远的渴望，因为永远的上帝，诚做人来到这个世间，甲咱相合伫地。伫历史中间，某一个时刻，美好的时刻，主要所基督降生；伫某一个美好的时刻，主要所为着咱定十字架。然后伫咱国人每一个人的生涯某一个时刻中间，咱会当甲上帝相见，然后咱会当信主耶稣基督，咱会当甲永远的上帝相结连。安尼，咱的人生会当对现在有限日光下面短暂的人生结连伫永远。最后，咱无法度脱离空虚，除非咱会当踏出第一步，对敬畏上帝开始。因为敬畏上帝是回应咱内心一种永远的一个呼召。这条路就是借着主耶稣基督，就是永远的主来到这个世上，诚做人来到这个世上，咱甲伊建立关系。安尼透过伊，咱来甲上帝，就是这永远的主建立关系。所以敬畏上帝，敬畏这位永远的人的上帝，就是智慧的开始。那姊妹，日光下面凡事拢是空虚，亲像喷雾消失，成就的一切无算什么。到日落尾，咱甲去评估、去计算，是毋是到尾一无所有？但是，这就是一项事，咱的人生所成就的事，会当存留，不是所有，但是上界重要的，会当存留。透过敬畏上帝，听伊的话，咱伫空虚、规伫空空，所有的物件中间，会当找到一个稳定、袂摇动的物件。这是咱生命的全部。然后，现在咱所做伫这个时刻中间。诚最美好的时刻，会当持续到伫永远。所以你的落落，
你的工程、你的服侍，你会当持续到永远。把握每一个时刻，和这个时刻真做永远。所以，伊嘛鼓励这每一个人，伫伊人生每一个阶段中间，拢会当真做美。囡仔的时阵有囡仔美好的时阵，少年有少年美好的时阵，到你老人有老人美好的时阵。但是，特别是讲到每一个时刻，拢得纪念咱的上帝。纪念伊，咱是讲到现在咱所领受一切，上帝愿意赏赐予咱，来享受伊所创造的一切。所以咱得享受人生这个真美好的事、快乐的事。咱得享受上帝赏赐这个美好的世界。但是要纪念上帝，就是这个物件，不是你所得到的。这个物件，你不是你创造所有的。你是享受创造上帝所赏赐予你的，所以你得要去纪念创造上帝。伊互你有赏赐的，你的活命气息，你得来纪念迄个赏赐你活命的上帝。有时咱就超我这个代志，有时咱感觉我会当把握一切，我会当创造一切，我会掌握一切，我可以像上帝一样。你是上帝所创造、受造的物。离开上帝，永远的上帝，活命的上帝，你是一无所有。你的生命是短暂的生命，出于尘土，归于尘土，这是你的结果。所以要纪念上帝，在凡事中间纪念伊，你所有领受一切，拢是对伊来。所以咱存着感恩的心，感谢来向伊献上感谢甲敬拜。纪念创造咱的上帝，也讲到一项。上帝将你的人生摆列在伊面前，在每一个时刻中间，在伊所定定的时间，就是现在。你所以当掌握的现在当下，尽你的快乐来服侍。少年人伊可能安尼尽心去享受伊的快乐，伊的生命非常辉煌、来闪耀的日子，过伊快乐的人生。但是上帝讲，纪念你的上帝，在你的活命中间，你所做的事，上帝有审判。尽力会当服侍的时阵，尽力手头中间会当做的事，你就尽力去做。上帝最重要是你所做的代志，荣耀你的上帝。老人有老人的时机，咱可能无法亲像安尼真闪耀日子，可是老人的时机是夕阳美丽的夕阳。会当有真侪这智慧，会当为你的子孙来祈祷，有真好这信仰传承，也伫你的年老中间会当。成就你年老生命美好的一个时阵。上帝伫咱每一项时间中间，伫咱生涯内面，透过每一项事件，成做美好的事，所以咱活可以。也伫每一项的事件中间、时机的中间，来参与上帝所要成就美好的事。当上帝透过你成做伊所要有定美好的事，安尼伊嘛，互咱的人生更较美好。咱三个来祈祷。主啊，感谢你，因为透过传道书，互阮有智慧。这个智慧就是阮会当明白阮的人生的真相。空虚的空虚，实在非常的空虚。这是阮人生的真相。若无甲永远结连，一切伫日光下面结束，归伫空虚。上帝啊，求你互阮有智慧，智慧的开始就是阮对敬畏上帝开始。要成做人生美好的事，就是阮会当纪念做阮的上帝，向你献上阮的感恩，来享受你一切所事。纪念阮的上帝，是阮的快乐。伫阮每一个年龄、每一个时机中间，做阮伫这个所在来服侍，互你的美好，成做成就你的美好。安尼，阮的人生迈当更较美好。感谢上帝，阮有敬畏的心，踏出阮的第一步，结连永远，脱离空虚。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感谢牧师，这是咱来唱回应诗，圣诗575首，请起立。
奉献，请奉献的同工。起立。感谢上帝，这时我们要来感谢你。今仔日是大港节的第一个主日，我们准备家己来听候耶子耶稣的降生所带来的望甲平安。感谢上帝赐阮智慧、才能甲财富，这拢是你所赏赐的。祈祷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走了。这是报告。先来掀开邮报。本主日是大港节第一主日，主日同工点第一支蜡烛，表明以信心来迎接主耶稣降临。第二点，请咱大家看吼，因为圣诞节的活动真侪吼，昨仔甲前天拢有这迄个夫妻餐桌里面嘛有80几个人，无需要补充。里面嘛有80几个人来参加哈，那前天呢彩虹个剧团也为这个李明来表演哈，那非常多的人参与哈。那16号到27号哈，我们圣诞节活动哈，请大家自己读哈。第3点哈，2024年的月历哈，一户一份，请大家到1楼哈领取。第4点哈，长职同工的灵修会本周5、6哈，12月8号到9号下一页哈，下一页好那个再下一页哈，就是灵修会在苗栗祷告山举行哈，有38个同工来报名。第5点，妇女团契伫12月13号举行一日游请大家来这个看一下。第6点公园这请文静长老要补充报告
要请文清长老来报告一下。兄弟大家平安。首先第一个圣诞节期活动的个筹备甲办理，到昨有真侪同工投入这个服侍，先一只来感谢大家同工的努力，多谢恁。来，这个公园长者健康促进活动伫后一个拜五就要开始，咱目前有31名的长者来报名，请有收到我这个活动通知甲个人医疗资。今日咱要继续来讲到迄个传道书的系列讲道。今日呢，咱是最后。拜五的早起9点半到11点半。病医者来关心你健康的状态。毋茫有报名的，毋好袂记哩。好，多谢。我头拄仔袂记欢迎咱第一届咱教会的真愿界弟兄欢迎您，欢迎。好。这时，咱来唱上咏圣诗581首，请起立，救主耶稣万福本源。你是阮永远的愿望，就伫阮所行人生的路途中间，就有阮享受你的恩典，但是也有阮内心非常的空虚。是啊，咱是讲到阮对永远的上帝有一个真深的渴望。只有你会当满足阮内心深的渴望，因为你是永远，我是为着永远来创造。上帝啊，我来认捌你。安尼，阮会当人生得到人生真心的欢喜甲快乐。阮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疼痛，以及圣神赏赐互阮的信心、愿望，到阮三个地地，帮助阮行人生的路途，对达到永世代无煞。阿门。这庙道